大伙儿都知道啊，平安格勒战役里边，李云龙的一发意大利炮直接干碎了负隅顽抗的日本特战队，看得我是直呼过瘾啊，过瘾，过瘾呐、啊，过瘾！殊不知，艺术源于生活，在第一次淞沪抗战还真有这么一炮。在日军军舰把我们的炮台团团围住的时候，十九路军竟然不按套路出牌轰炸炮台湾，而是调转炮口对着20公里外的惠山码头干了一炮。1932年2月3号，128淞沪抗战经历了约定的3天停战期后，这一天天刚放亮，日军便出动步坦协同编队向着闸北发起新的攻势。十九路军60师艰难接战的时刻，156旅旅长翁兆元那不足2米宽的小脑袋灵光一闪，他下令原本负责防御海岸线的吴淞炮台来个大扭头，对着惠山码头实施定点轰炸。1个小时的时间内，吴淞炮台把10发炮弹打出来，停在码头外的日本军舰被吓得是惊慌失措。这时，停在吴淞口的6艘军舰呈扇形包围住了吴淞炮台，并对着炮台进行轰炸。负责保卫炮台的156旅4团一营用机枪扫射敌舰，同时其余炮台对着敌舰进行炮击。激烈的对轰持续了2个小时，我炮台损失了3门火炮，敌舰被击沉1艘，3艘受伤，4团战士竟然没有伤亡。此时，十九路军预料到日军可能要从吴淞口方向发起新的攻势了，所以十九路军把119旅派到了大厂、江湾一带机动待命。至此，十九路军已经没有额外的兵力，如果还扛不住，只能是国民政府派其他部队来增援了。另一边，上海全市罢工、罢市、罢课，抗议日军的侵略。国民政府面对着巨大的舆论压力，这时蒋介石想起来之前主动请战的宋希濂旅，于是老蒋便把88师和87师派往了上海。这里特别说一下，这2个师去往上海的时候还不是以第五军的名义出现的，第五军正式编成要到2月中旬去了。换而言之，此次支援完全是舆论形势所迫下的赶鸭子上架，并不是国民政府计划之内的大规模增兵。时间来到2月4号，卑鄙的日军调集了13艘军舰、1艘商船，在吴淞口来回移动，企图寻找空当展开登陆。翁兆元得知后，立即下令先敌开炮。几炮打出去以后，敌舰立即调整阵型，开始还击。一场前所未见的剧烈炮战开始了。4团迫击炮连立即加入战斗，沿江的守军也毫不示弱，顶着炮轰扫射敌人。重量级的炮弹如同下雨般轰炸着炮台，而我炮台依然坚挺牢固。后来气急败坏的日军又起飞了24架战机，对炮台进行了精准的覆盖。在这场持续了2个小时的对轰下，吴淞炮台几乎全部瘫痪。吴淞要塞参谋长在炮击中牺牲，沿江守军伤亡更大，最终实在顶不住敌人的火力，只得退了下来。日军舰取得了压制性的战果，于是加大了轰炸力度，企图一鼓作气完成登陆。关键时刻，4团一营派一个排重新登上炮台阻击敌人，这一个排刚刚走上炮台，就在炮轰中死伤过半，幸存者依然按照命令进入了阵地。战斗到下午1点左右，敌人见始终无法炸光所有的守军，于是放弃了登陆的企图，炮声也逐渐的停了下来。作为代价，将士的牺牲不必多说。关键的是，此战之后，吴淞炮台彻底的失去了作用，这对于吴淞的暗防来说，相当于开启了地狱难度。当时吴淞方向的兵力为4团一营加强4连防御炮台湾，2营防御宝山城，5团一营、3营在后侧建立2道防线。鉴于一线兵力过于薄弱，如果敌人夜间登陆，探照设施又不完善，估计很难阻击敌人。所以傍晚时分，翁兆元令5团二营抽调5、6两个连归4团指挥。队伍抵达后，4团把5连分给了1营当预备队，6连接管4连阵地，4连返回宝山城回归建制指挥。可能日军发现了炮台湾方向，加强了防御，所以当晚并没有上演登陆战，闸北方向战线也没有任何的变化，依然是在继续一成不变的巷战。从4号开始，上海战场的日军主力已经逐渐变为了陆军，并且他们制定了上海方面行动指导纲要，规定这次战争的目的要迫使中国军队退至苏州地区，最低限度也得距离上海租界和吴淞炮台20公里以外，而退出的区域由列国军队共享。同时，日本向国际保证绝不把战事扩大至南京以西。5号全天，战场依然没有大的变动，全线在打，但战线没有推进一丝一毫。直到6号拂晓，前哨忽然上报，昨晚有4000多日军在彰化浜登陆了。没错，日混成24旅团1万余人陆陆续续抵达了上海。
日军第二任指挥官野村吉三郎等到了他的援军，一场决战似乎即将到来。他决定这次放弃南部战场，从北线切入，用梭哈式的打法推平了十九路军。不幸中的万幸，十九路军的援军八十七师先头部队也于同日抵达了上海，双方兵力都已完成蓄力，决战上海滩即将开始。1932年2月7号，128淞沪抗战期间，十九路军幺五六旅四团三营八连在连长赵金生的带领下，坚守在温枣帮一带。这天早上，日军在张华帮附近集结了六辆坦克、数千步兵，准备进攻吴淞方向。早上八点，24架战机飞到吴淞上空，投掷了数十枚炸弹。与此同时，张华帮码头、吴淞口附近共计停了24艘军舰，也开始全线猛烈的轰炸。张华帮车站附近的24门山炮也加入了轰炸。一时间，吴淞镇地动山摇，硝烟弥漫。就在炮火齐鸣的时刻，张华帮的步坦协同编队浩浩荡荡地驶向了温枣帮。八连在赵金生连长的指挥下从容接敌，但在寡不敌众的态势下，不到一个小时，伤亡过半，逐渐不知。赵连长决定保存兵力，撤到河北继续阻击。他把决定上报给营长，营长上报给团长。可由于炮声连天，团长把八连请求撤退误听成了全线请求撤退。团长怒斥无论如何不能撤退，却让你的八连反攻出去，否则军法处置。完蛋鸟，原本损失最大无力再战的八连又接到了最为关键的反攻任务。可这命令一来一回的时间，日军已经推进到了温枣帮。赵连长接到这条不可思议的命令后，看了一下眼前黑压压的敌群，他短暂的思考后下令全连听令，跟我绕后。于是他们绕了一大圈，摸着墙边突然出现在敌群队形腰部，而后各种火力一起开火。原来刚才说的完蛋鸟是日军，他们是真的觉得自己完蛋鸟。日军误以为遭遇了埋伏阵地，瞬间阵型大乱，完全失去了指挥和战斗能力。八连犹如秋风扫落叶，穿糖葫芦般的干掉了六七百敌人，剩余的撤回到了张华帮。就这样，日军精心准备的总攻吴淞口被莫名其妙的击退了。这种战神放在我们这边，咋说也得值个特等功吧？可惜国军那边没有这套系统，不妨剧透一点点吧。赵金生连长在几天后被一发炮弹炸成了血雾，他的肉体在人间蒸发了。过几期我们会详细介绍他牺牲的过程。相较于步兵的较量，炮台方向就无奈太多了。日军的舰船狂轰滥炸，我们既不能不管，可又没有办法实质性的给予敌人打击。因为吴淞炮台早在前日被彻底打废了，只能是一些小炮和步兵阻击敌人登陆。可只要有我们的人，日军就不登陆，就一直的狂轰滥炸。五团六连有一个排的战壕被几发炮弹炸起的土石瞬间填平了，全排士兵被活埋，挖出来后无一幸免，全部牺牲。直到傍晚六点，炮声才逐渐的消失，我方士兵伤亡巨大，而敌人又集合了一批兵力在张华帮，大有晚上卷土重来的意思。三营精神紧绷，哪怕是入夜了也不敢有一丝的懈怠。狡猾的日军当晚并没有发起进攻，只是派出小股兵力出来不停的袭扰。他们的目的正是想尽一切办法不让十九路军得到休息，消耗十九路军的精力精气神。十九路军是粤军，同样广东派出身的政治人物汪精卫、陈明书大力支持十九路军。由此我们先把战场的时间点暂停在2月7号，抛开前线和军队来展开说说国民政府之间的尔虞我诈。说起运输大队长蒋介石，你想到的是机枪左移五厘米，还是80万对60万优势在我？其实造梗大师蒋介石最拿手的还是权谋和心机。1932年，第一次淞沪抗战打得水深火热的时候，汪精卫致电十九路军说：“此战不仅关乎中国，全世界都在注视着这里，我们一定要原地坚守，寸土不让。”同日，国民政府考虑从江西参与剿共的部队中抽调兵力支援上海。然而，江西省主席熊式辉反问何应钦说：“此举有如剜肉补疮，而疮未补，是两败之道。我江西对付共产党的兵力都不够呢，如果抽调兵力去了上海，结果上海也败了，江西也败了，你咋办？”蒋介石得知熊式辉拒绝出兵以后，亲自出马致电熊式辉：“如果局势紧张，或许最终不得不放弃剿共计划。现在看来是个未知数，你应该把主力撤到赣东，伺机而动，比死盯着共产党要强一些。”熊式辉倒好，直接回电说：“我早就放弃剿共计划了，现在我的部队都是防御状态，
如果现在部队撤离转向赣东的话，那恐怕以后再想回来就难喽。蒋介石回复说，你的主力集中到赣东，没得商量，必须执行。他似乎让步，也似乎没有让步，因为这封回复中删掉了放弃剿共计划这样的关键字，但是又要求必须去赣东。看得出来，老蒋是既放不下日本，更放不下共产党。两天后，他追电一封，18军与6师、10师、83师立即调往赣东，如果迫不得已，就放弃赣蒋两岸，死守新赣、抚州以北。熊式辉也非常强硬地回复说，我绝不能坐视共产党不管，这跟我的立场相违背。好家伙呀，两个人800个心眼子，老蒋独占799个。15号，汪精卫联合李济深、冯玉祥等人致电蒋介石，希望全国奋起防卫，广东、山东的部队应该立即对着当面的日军展开佯攻，牵制分散其注意力。与此同时，应该让张学良趁机收复东北。然而，说得好听的汪精卫其实也并不是真心的全力抗日，他同样顾虑全面开战后带来的巨大压力和可能发生的隐藏风险。他对全局的战略是这样认为的，英美肯定不会因为中国的问题跟日本撕破脸，上升到对日本开战的局面。如果仅靠中国单独跟日军 solo， 结果必然战败，然后割地赔款。但英美肯定不愿意看到上海的战事再继续扩大，影响到他们自己的利益。所以我们先摆出大干一场的架势，让英美意识到来自中国的抗战决心和压力后，迫使他们从中斡旋，促成中日彻底停战。他甚至认为这样做给了所有人的台阶下。他的原文是，我方应付方针在确保主权不屈不挠，而同时不强英美所难，亦不让日本难看。冯玉祥在日记中怒喷汪精卫，一面主张抵抗，另一面又和日本交涉，就像骑墙的草一样。广东派出身的另一位关键人物，时任京沪卫戍总司令兼代淞沪警备司令陈明书，看到俩人磨磨唧唧没结果，他于22号给蒋介石施压说，从长远来看，请立即调江西的部队星夜兼程赶往前线，无论付出多大的牺牲也要到达目的地。这下好了，蒋介石被前后施压，面对广东派的一再催促和熊式辉的坚决不出兵，老蒋最后站在了熊式辉这一边。他很清楚汪精卫的想法跟自己的四不原则如出一辙，但陈明书说抗日可不是闹着玩的，所以他对陈明书说，江西的兵一时半会儿集结不过去，不要对江西大规模增援抱有期待了。国民政府在半个月内的勾心斗角，可以看出每一方都在考虑自己的私利，指挥系统一团浆糊，调兵虎符形同虚设。上海战场的战事，国民政府是知道其重要性的，但各方之间都舍不得打出自己手里的牌去帮粤军顶一下日军，都担心自己的实力受损。注意刚才我们说的国民政府协调援军这一串掣肘电报，发生在2月6号至2月下半旬，也就是说2月7号这一天，前线是求援，但不确定接下来有没有援军抵达的状态。最为要命的来了，有一路日军开抵了浏河方向，北侧登陆袭击上海侧翼的态势已然形成。换而言之，战场态势根本不允许19路军考虑有没有后续援军，不惜一切代价的应战是唯一的选择。于是19路军做了如下安排：60师120旅防御闸北，主力集结于大厂东北地区；78师156旅主力防御吴淞，156旅6团防御真如大厂一线，其余队伍展开于北新泾真如一线；88师独立旅2团防御北新泾虹桥一线，宪兵6团防御高昌庙龙华一带；61师1个团控制罗店，并派出一部前出至浏河、小川沙沿岸警戒海岸线，主力集结于浏杭大厂一带；88师加强87师宋希濂旅，集结于南翔虹桥之间担任总预备队，各部储备粮食半月的量，准备利用民防坚守半个月。日军方面自2月8号开始，步兵的进攻稍微减少了一些，空军的侦察和炮兵的轰炸变得越来越多，战线不再那么焦灼，变得相对稳定了下来。但这个稳定的战线并不意味着战斗进入了僵持，相反代表着日军正在准备新的进攻，而新的进攻发生在几天后的纪家桥。